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詹庆玲。现在正盯着荧幕的您，想必跟我一样，每天都离不开手机或者是电脑吧。像我们这样子的重度网络使用族，当然眼睛的保健是非常重要的。尽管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任何医学证据能够显示蓝光对眼睛的伤害，不过用久了总是不太好，所以很重要的是最好您盯着荧幕的时间不要超过半小时。在这里我可以提供一些小 paper 给大家，我的方式是如果非得要紧盯着荧幕超过半个小时，那么30分钟一到就让自己闭目养神个两三分钟，或者是看看远方，或许是眺望一下青山或蓝天。另外一个属于个人的经验是，在过去20年的主播生涯当中，因为每天难免都要上一些眼妆，也因此戴了隐形眼镜又上了眼妆的眼睛特别需要保护。请记得眼妆一定要卸干净，还有不管怎么疲倦，隐形眼镜绝对不能够戴着睡觉。记得哦，绝对不能戴隐形眼镜睡觉，要讲三次，因为很重要。在都市的人们其实很幸福，我们很容易可以找到适合的眼科医师或是眼科诊所，但是医疗资源在偏乡就没有那么的充沛跟发达了。台湾防盲基金会对偏乡的眼睛保健与医疗做出了相当大的努力，也期待伸出您温暖的双手来支持以及帮助他们，让在偏乡的人们也享有跟都市人们一样好的医疗照护服务。走入新世界，看见台湾爱。